总是拍不出好，灯光也有问题。好了，这样说，新年收到的礼物是挺开心的。新年的第一天，2019年1月1日，橘子，这么个橘子，哎，掉了一个，这是隔壁王哥送的，他真的很关心我，因为看到我就送了我橘子，后来呢又送我几个，王哥很会挑橘子，橘子很好吃。这是第一个礼物，新年。第二个礼物是，先说第三个礼物，看到了菠萝吗？这是图片而已，可是真的呢，我已经吃掉了。故事是这样子的，就在隔壁公司里买，家乐福买，从结账的时候呢，我看到前面的那个外国男生呢，他就买了2个大菠萝，价钱很便宜哦。那我说这个菠萝这么大这么好，他马上就说给我一个。现在我还不明白什么意思，我以为他给我一个的话，就也好，我可以接受那么好的菠萝。可是呢，我自己买了有些东西了，我怕钱不够，我说钱不够，他就不说了。没想到等他算好钱，我刚刚好在他的后面，他就说送我一个。哇，这下让我太意外了。他这么好就送我一个礼物，都不认识的。那个兽营养师说你们认识吗？我说不认识。在我后面那个女的，她说，她说就是送我了，我还不明白，我还没有明白过来，我还没有明白过来。我后面那个女士说，我也会有这么好的，我也会有这么好心的。听那段话呢，挺好的，挺喜庆的。不过呢，我很感谢这位外国的男士，他送我这么大个菠萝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我怎么吃吗？反正我就不会呢，我就切，把皮切得厚厚的，把两肉都切的了，都很浪费掉了。可是呢，我还是有很多剩下来，还是有很多。然后呢，我把皮去完之后呢，就还剩很多肉，然后呢，把中间那个心呢也还没去掉，然后我把切成两对半，分做两次吃，两次吃，然后呢，一次也很多啊，我就使劲狠狠的吃，大量的吃，看现在我都吃胖了，吃胖了，做两天吃。第二次的话呢，几天后再吃，差一点坏掉了，还好及时就吃掉了。感谢，这是第三份礼物。第二份礼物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刚刚好也是这么巧，这位教会阿姨，我好几次都会偶尔就会碰到，这回碰到呢，在一个温州超市，这么巧又碰到了。刚好我有结账，阿姨已经
已经算好要走了，看到我要结账，他说：“我帮你付，我帮你付。他说要帮我付，我买了很多东西呢，你知道我买了什么吗？东西不是很多，就是几种，可是呢，很特别。其他几样我就不说了，就这个，我我买这个来给自己喝，然后里面我放了红枣，还有枸杞，那个红枣枸杞我已经放进去了，已经泡进去了，1个月就可以喝了，开心哦！有人关心我的，我也爱你们，我会很多好的会给你们，我也会，就像那首歌《花开在心头》，就知道我的意思了。Hello，大家开心啊！要发财，要看你的，耶、